至少在肯亚法院的审理过程当中，跟电信诈骗无关，没错吧？这个不能确认，不能确认吧？对，那至少判无罪的部分没有，没有电信诈骗案嘛？对，对，那这些有没有犯电信诈骗案？我们不清楚，你不清楚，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陆方有没有给你相关的市政？他们有口头告知，口头你就相信的是？所以抓人之前有没有跟你讲他们犯了什么案？抓人之前没有讲，所以从无罪推论的原则，从无罪推定的原则，你相不相信我们的国人？我们要相信啊，当然要相信啊。对，所以当对方说他是电信诈骗，就押回去了。但是，那我们态度是什么？他们说这个是在民国103年12月的时候，他们就在大陆，因为有北京还有浙江有没有给你资料被害人，他们没有给我们书面资料，因为、啊、你就相信的是，这是他们侦查中的案件，就像他们跟我们要侦查中的案件，我们也不会给任何的书面资料。那基本的数字，总让我们知道，他不然他随便找个理由就把人押走了。如果遣返的话，你看过这么一个国家会荷枪实弹的，然后跟别的国家的大使馆人员把人押回去吗？这叫遣返吗？我刚才我也谴责，表示说我们不认同用这种过度的强制力。我们刑事诉讼法也有规定，当有遇到抗拒的时候有强制力，但是一定要符合比例原则。从遣返光这个节点来看，他有没有资格要求？我们当然有资格要求，因为这他是我们的台籍人士，我们就是跟于本于台籍的我们的国籍，我们就要求要保护我们自己的人民，当然我们就是要求嘛。你看过中国全部的刑法内容没有？没有。你知不知道你什么时候犯中国刑法？你知不知道？啊？什么时候你不小心犯中国刑法？你知不知道？你知道有个叫危害国家安全罪吗？103条。中国刑法， 我不是中国法律研究专家，我是对呀、啊，国法，我们都不是啊。是，所以如果有一天我在中国，在美国任何地方突然犯了这一条，什么破坏国家统一、策划国家分裂，这一条就被抓了。嗯，那我们怎么办？我们犯了中国刑法、欸，我犯罪的结果地在中国，所以我说我们行为地在美国，我们捍卫我们的主权独立嘛。这个刚才，所以属地主义原则，我们帮他讲属地主义原则是有问题的。现在先请教外交部，这一次的事件当中，我国的国民被中国从肯亚带到中国，是属于下面这四种哪一类的行为？是引渡、遣返、刑事管辖权的移转，还是非法绑架？外交部，在外交部立场，我们是认为是非法的抢人的。陆委会，我们觉得像刚刚也有提过，今天早上那二没有啦，那个主委，我的这个是一个很清楚的法律问题。22个人是 deportation， 就是有关是遣返。啊，这22个人是遣返，是他是因为他不受欢迎，所以把他们送走。陆委会法政处的处长有到吗？你采取的是不是相同的法律见解？那22个是驱逐出境，他不受欢迎。对，那我现在不是只有离开肯亚，还有从肯亚到中国这一段呢、啊？肯亚跟中国大陆这一段、啊、那因为他们双边到底有没有这个引渡的一个关系，我们并不清楚。你到现在还不知道中国跟肯亚有是不是有引渡的条约？没有，没有吧？没有。那从人带到中国呢？是不是非法绑架？我想不会用这样的字眼了。我觉得他们这一次的这个，我现在用的哈。都是非常严格的法律字眼。法务部高层指出，肯亚当局逮到人，先在当地审判，判决无罪，再把人交给大陆审理。8人在大陆诈骗的犯罪，其实是符合国际管辖原则。这个高层是谁？这是不是法务部的立场？如果不是法务部的立场，法务部哪一个人胆子这么大，用化名的方式在媒体上面乱放话，散播错误的法律概念？我今天在这边说。他散播错误的法律概念，我一定负责。法务部有谁不服气的？明天还有一个委员会，罗英雪会来陪他到委员会去。我们委员会上面见。